夫妻两个千万不要让老婆出去上班，特别是那种外出很远的地方。我的亲身经历啊，很惨痛，让小孩4岁、5岁就没有了妈妈，成了一个单亲的孩子。我的经历告诉我，真的是很现实的，社会很现实。这个是从2020年说起，那时候不是疫情吗？那年的疫情刚好在我们湖北，那时候下半年的时候稍微好一点。我老婆突然对我说，她以前那个朋友，就是她去福建工作，也是以前的老本行，做鞋子的，5000块钱一个月。当时我没有同意，我说分开那么远，为什么让她出去上班呢？因为我在家的话，在网上开网店，一个月还可以挣到4000块钱嘛。就是我就算就是说带着小孩照顾老人，我就说还可以挣到4000多块钱。但是他的话就在家没有合适的事做，做不了。当时就有这种考虑嘛。那时候去年还买了一套房，就是2019年嘛，买了一套房嘛，付了首付，还有还房贷，压力有点大。后面我就慢慢的就犹豫了，动摇了，他说出去就出去吧。当时我就给他买了火车票，就在小孩上幼儿园的前几天，8月底吧，就送到车站去福建。刚开始还没什么，他只是说外面的诱惑很大呀，他怕经受不住啊。我当时也是玩笑嘛，因为刚去上班嘛，当时也没有什么工资，没什么钱，我就给了他3000块钱做生活费用嘛，启动嘛。他具体上班的情况我也不太清楚啊，因为我也没看到，他也没跟我说。就这样子做到下半年，快到过年的时候，过年的前一个月，他就开始跟我说他不想做了，要辞职，还说要过年回广西老家，帮我把火车票订好嘛，2个人火车票嘛，回广西的都订好了，时间也定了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他就很早，比火车票预定时间很早就回来了，突然的没告诉我，他直接回来了。回我们这边回来的那一天我还不知道，那天下的雨，天气也比较冷，一看那个模样，完全都不认识了，成为另外一个人了。那个头发染成那个黄色，就是以前的很流行那种17、8岁女孩那种黄头发嘛，杂碎那种，画满脸的那种抹粉的浓妆，跟出去的时候完全不一样啊。就是说我的这种性格，就是说我都是农村的嘛，我就喜欢那种自然的嘛。我就回去，他就过来之后，全部那种浓妆艳抹，我一下子心情有点失落呀，有点不是特别高兴。但是我也没有去问他，也没去说他，只是心情不好。就这样子，我们慢慢有了隔阂。就晚上的话，也都不说话，各睡各的。第二天回去，第二天就开始要去卫生院做核酸，要回广西去，而且把我的火车票退了，还要自己一个人带着孩子回广西过年。我啥也没说，我就问他，你今年挣了多少钱呀？他说他工资都没有，都没发。我说前几个月嘞，而且都用了，太让人伤心了。当时说好了每个月3000块钱的房贷嘛，现在是1分钱都没有，太失望了。那都是孩子他妈了，30多岁了，一点存钱的概念都没有。
我心情又失落了一下。出去工作钱不是花在吃啊、打扮上面去了，根本没顾到孩子这边，没给孩子买一件衣服。他就做了核酸，当天就去我姑妈家住了，他没在家里住。就是这个还是我也没说他，没啥也没干嘛，他自己还心情不高兴的。第3天他就直接回广西了，带着孩子回过去嘛，就这样子慢慢的隔阂了。其实这个不是主要的原因，我们本来就是性格那种消费习惯不是很合拍呀，这个只是一个激发的一个过程。如果是我出去工作的话，肯定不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肯定要存钱顾家的。他这种完全没有顾家的那种感觉啊，太让人寒心了。所以让他出去工作完全是一个错误，还不如不出去工作。我还给他走的时候，我给了几千块钱嘛，出去打工的时候，现在连1分钱都没有，那种投资进去那么多钱，一点本都没有。这是当时多么寒心呢！当时呢，出去呢，当时也比较无奈呀，有点说无奈，也不是说非要让他出去，只是有点无奈，自己本事不够吧，自己没那么大能力，一个人承担不下来。因为那时候在网上做网店也是刚起步，待遇工资也不高，不是完全特别熟悉，所以想一个人分担一下也是比较好的。只是结果是这样子的，是完全预料之外啊。他回广西那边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慢慢给我发短信，他说不想跟我过了，要离婚。我当时没有理他，就这样子拖着吧。后来快到过年前几天，我也去了广西，也跟他妈妈想跟他爸爸妈妈谈一谈，顺便把孩子接回来上学嘛要。他爸爸妈妈也是，他妈妈是那种哎呀说不清那种人，文化水平不高，说不了啥，说的也没什么大用处啊。过完年之后，我就把孩子带回来了，他就离婚的决心还是比较强，最后还是要起诉我离婚，最后是拖到将近5月份吧，我就松了口同意了。中间我还跟他爸爸打电话，他爸爸也说离什么婚，现在这个时候还离什么婚？但是他比较坚决啊，老婆比较坚决，没办法。当时我心情也很难受啊，因为我没想到我会离婚。离婚的话，感觉这个人生都不完美了。我是比较那种守旧的人嘛，但是也没办法，他要离婚我也拦不住呀，就同意了嘛，就这样子。孩子也没了妈妈，我也成了一个单亲爸爸，感觉在湾里面人抬不起头来。